袖子卷起接种新冠疫苗，台湾 AZ 开打前六天总共有9377人接种疫苗，速度越打越慢，甚至27日一整天全台湾只有104位医护打疫苗，效率实在太低。那种试营运的方式建立 SOP， 那另外就是因为医护人员他们也要分批接种，所以目前的一个做法当然是会比较慢哦。第一周事实上我们的这个开放的接种的医院也从原来的57家那慢慢的扩增了2次，现在变成到87家，我们会再观察下礼拜施打的这个状况，那再评估是否要开放下一个阶段。下礼拜将进入关键评估期，看是否需要再扩大到下阶段新冠疫苗施打对象。至于施打过后是否产生不良影响，指挥中心也将重新修正不良事件表。他把非严重不良事件列为一大类，然后再来，疑似严重的疫苗接种后不良事件啊，那包括死亡一类啊，疑似严重过敏反应一类，还有其他疑似严重不良事件一类。在有关疑似严重过敏反应就是1件，那其他疑似严重不良事件有3件。台湾疫苗开打，世界各国也在赶进度，而这是否代表最快4月就可以进行第一阶段边境解封？还在幕僚会议的讨论，那当然是以这个是方向了。虽然边境解封还得再等等，不过台博旅游泡泡即将开跑，博留总统惠树人28日傍晚搭专机来台湾，防疫措施做好准备了吗？所以他入境之后，不会做检验那只有在他在离境前会进行 PCR 的采检。出入的场所的地点，我们也会事先。规划出入的动线避免跟其他民众的接触那这边外交部也会派专人全程陪同。虽然台博开启旅游泡泡被视为国门解封一大旅程碑，但疾管署依然不放松，不能让台博泡泡出现任何防疫缺口。欢迎新闻宋俊宇、杨芷玉台北报道。